今天我们从大理古城到双廊，那它们之间只有50多公里而已，途中还会经过喜洲古镇跟洱海，所以你对喜洲古镇有兴趣的话，是可以一并纳入你的行程里面的。一转眼我们就来到双廊了。那双廊算是一个新崛起的地点吧，那它以前的名气并没有现在这么大，因为它的地理位置比较优越，所以当地政府就把它大力整改和促销，现在已经变成了大理地区一个比较热门的旅行目的地了。哎呦，你看这个花，你看。哦，这是啥呀？丝瓜吗？这是，是不是？那整改前后最大区别当然就是这条远海的道路了。以前这里呢，各种各样的民宿都有，参差不齐，而现在呢，基本上都是一些晚上的酒店跟高级的民宿了。同时这里当然是大打网红牌了，基本上网红酒店呢、网红咖啡馆、网红酒吧都基本上集中在这个区域了。这里还有码头跟游客中心，所以平时无论你是散客还是团客，都会集中在这里了。所以如果不是疫情影响的话，平时这里可是车水马龙的。如果天气好跟游客不多的话，我觉得这里也算是一个度假挺好的地方。这里就是蓝照风情岛。让我们一起来参观一下这个网红酒店。那这里呢，应该算是后花园吧。前面当然就是这无敌的海景了。这个海景再加上这个透明的玻璃椅子，就是网红照的必备道具了。哦，它这里1楼、2楼其实差别不大，因为它这里就对着外面的嘛，对。就是有个浴缸标配，看起来是。那双廊除了那条远海路以外，还有中间这一条主干道的。这条主干道基本上是横跨了整个双廊古镇。那道路两旁基本上都是商铺林立，发展的都比较成熟了。如果你想找一些便宜的酒店或者民宿，就在这边就可以找到了。那这条路横跨了双廊古镇，说长不长，说短不短，大概2公里左右吧。那如果你觉得2公里太长，懒得走的话，这里还提供了电车服务，从村头到村尾招手就会停的了，是非常的方便的。我们从大路转进来就可以看到双廊的古戏台了。那在云南呢，很多古镇其实都有古戏台的，所以就不是双廊特有的。那古戏台应该就是拿来看戏的吧，但现在基本上都是居民平时拿来消遣的地方吧。那双廊这边就属于白族的地方吧，
所以当然是有一些白族的居民在这里居住的。但我觉得随着旅游业的发展，本地的居民应该是越来越多迁出去了，就好像丽江一样，然后属于他们的本土文化应该会越来越快的消失了。在这条主干上的民宿或者是餐厅，消费相对于远海路那一边都会便宜一点，所以在这边衣食住性价比还是蛮高的。在道路两旁大家都看到了有很多卖这个纪念品的商店吧，但他们其实卖的东西跟大理也差不多，所以我也不晓得为什么要跑到这里来买这些纪念品。那逛完双廊这两条路，那双廊其实就逛的差不多了，就那么大。那如果你觉得无聊的话，这里还有一个热门的项目是专门为游客打造的，这就是租车环洱海了。那如果你只选择在双廊周边玩一下，你是可以不用租汽车的，你完全是可以租一个电动摩托车，就好像我们那样子租个电动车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当然现在的网红车都变成一个拍照的道具来的了，所以封建游人吧。那靠近双廊这一段洱海周边其实也有一些景点是值得可以去逛一下的。我是谁？我在哪？我在干嘛？我什么都不知道。这这风呼呼的吹过来，整个人都精神爽利。逛完洱海，那我们就回到双廊了，还可以顺便欣赏一下这里的日落。这里就是双廊了，然后这里有个海边的步道、散散步什么就挺舒服的。然后现在整个发展都很好，该有的什么都有了。反正我是觉得待着比大理要舒服了。这里就是远海街道的酒吧区域，这里基本上都是酒吧跟夜店，还有一些餐厅。那说到酒吧，当然是晚一点才会有人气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里的整体环境算是不错的，这里除了酒吧以外还是有一些餐厅的，而每一间餐厅基本上都有提供这个落地玻璃的海景位置，那这些位置当然是先到先得了。对于一般游客来说，这里已经发展的算是蛮完善的了。以我们今天来说，今天的游客还不算很多，所以现在在这里走一走还是蛮舒服的。我们一路过来看到各种各样的游客，那来到双廊肯定都是以休闲度假为主的啦。从这里转进来，这里就是玉鸡岛了。那这个小岛虽然不是很大，但它全靠这一条小桥连接起来的。
那它这条桥呢，虽然特别短，那显得它好像是跟大陆连在一起的，但它事实上它确实是一个小岛。那我们继续往前走，又看到这个曼陀罗花。这种花事实上在云南是经常有见到的，是属于很常见到的。那如果是有小朋友的话，就注意千万不要让小朋友误吃了这个花，因为这个花是具有一定的毒素的，就算是碰也不行的。那这个玉吉岛，因为它的地理位置比较优越了，所以也很自然变成了双廊的核心地带。位于这个岛上的都是一些比较高级的民宿或者商店。大家看到现在的古镇的门面都装修的比较漂亮，可以看出来是花了很多心思去做的。但可能受到疫情的影响吧，大家看到他们的生意其实也是一般般了。有时我们看到一些蹲在路边上的大叔大婶，他们其实都是帮一些民宿来拉客的。让我们来看看在这里的民宿到底是怎么样的。那个什么酒，这边是直接的酒。这直接就是水上的。楼上也是布局也是一样吧？对，布局是一样的。哦。大船，双船的区的，直接在水上的没车上。是啊。早上那边是裸下午。这个多少钱啊？这个有这个350。350。记不记得我们上一集在大理也逛过一个差不多的风格的店，都是卖一些泰式跟印度风格的衣服跟饰品吧。那双廊古镇这一段短片也差不多到这里了。最后我们还有一段双廊的日落岩石跟一张银河的照片。那张银河的照片是在双廊的海边小路里拍的。当天晚上天气非常好，银河居然可以用肉眼就可以看到了。那希望大家喜欢吧。